欠你的，下辈子再还。锦豪，你不许死。我知道你在跟锦豪合作，我费尽心思成为夕颜少君是为助你而并非阻你。罗梅舍生忘死征战沙场，就是为了摆脱女人被困于后宅的命运。如果你愿意，你会是我大燕第一个领兵上阵的太子妃。以前我总认为命运待我不公，但其实他对所有人都一样。复仇之人犹如屠刀悬颈，本王需要一把锋利的刀。为青州报仇，我就是一把锋利的刀。祸及百姓之人不配为君，残害手足之人不配为君。本王当年能从死人堆里爬出来，今日也一样可以。我们一起撑，你欠他们的你自己去还。还有欠你的，西燕三万王军已陈兵边境，只有我能护住梅林。我作为殷家的女儿，我有选择吗？林洛梅复命。我算计我所能看到的一切，可我从未算计过你。慕容锦湖却守护不了一个梅林。你活着是为了守护千千万万个梅林。等打赢这场仗，让青州真相大白，欠下的债本王会一律承担，哪怕是赔上性命。就算没有青州大火，命运也终会让我们相遇。